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呢，可能会碰到拆很多东西啊。一个呢是为了我们维修品质更加的好。这在这里呢也顺便问候一下我们的设计师怎么搞得这么麻烦，换这么一点东西要拆这么多玩意。那么我们来讲讲身边这台车的一个故障案例客户来解决几个问题。一个是我们急加速的时候会出现短暂式的失火、缺火，发动机故障灯亮然后有点抖动，那你重新启动呢，这个故障又消失了，那你可能开它到时候又出来了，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呢就是少防冻液，提示我们这个防冻液缺失这是第二个问题。还有一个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我们发动机在怠速的情况下，它有一个声音，沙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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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那么我们这三个问题来看看它这台车的一个故障。首先漏防冻液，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水泵这个位置一直往下流整个前部呢流的全部都是一个防冻液滴下来的。那包括它的一些管子这边节温器的上盖也出现了这个细微的裂痕，也会导致这个渗水的情况。包括它这上面的这根水管开始了老化，像这种黄颜色的这个标志呢，就是老化的现象。那我们车子用了一段的时间以后或者7、8年以后，特别是胶木的一些东西，很容易出现老化的情况。那接下来一个问题呢，是我们的发动机抖动的问题。就是因为抖动问题，我们把它的进气管拆掉了。可以看到的是什么？我们这个进气道上面的一个积碳也还算是中等严重。因为这台车在几年前吧，因为洗过这个积碳，那现在总共的第17万公里了，积碳的程度呢中等。最主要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喷油嘴6个喷油嘴。我们通过这个视频上可以看到，它6个喷油嘴上面的这个喷头全部都是积碳。那喷油嘴头上的这个积碳呢，一旦多了以后就会影响我们喷出来的汽油的雾化特别像这种高内脂喷的车子，也特别是这一款EA837的发动机喷油嘴上面一定要干净。那可以看到它这个6个喷油嘴全部都糊得满满当当的那这个肯定是要给它洗干净的了，对吧？那3个问题综合下来积碳的原因，漏水是水泵、水管这个盖子一些胶木的东西。那异响呢，刚才忘记讲了异响就是我们前面这一套的皮带轮像这种皮带轮时间久了以后，它就会我们来听一下就是随手一转，它就会有声音，对吧？而且会比较明显。还有一个呢，就是它这个齿轮皮带盘可以看到它这上面全部都是生锈了。那这一次我们直接一起给它换掉，防止呢在后面用车的时候脱开。那轮子呢，我们一般来说建议我们客户呢10万公里去换一套这种皮带包括它的轮子那这个车呢，剩下的还有哪些呢？就是正常的保养做一个保养，然后还有一个变速箱油，大致的就这些问题。那么如果你的车子刚好有这些问题呢，不妨你也可以来到我这里来试一下我还是那句话，车子问题我来搞定，试修试换客户决定。